我先想跟孙嫣然、孙卓然，你们两个，小精灵一样的人，想跟你们说，谢谢你们。我现在想跟玄铃木说，从我进集装箱，听到你弹琴、唱歌、唱这首《花溪》，我当时就已经觉得自己每一个毛孔都张开了一样。我觉得怎么会找到一个我喜欢的这样的一个女孩子这样的作品？我希望你能记住我，其实记住我喜欢你，记住我当初进集装箱听到你唱第一句开口的时候那样的惊喜。最终我还是选择了悲伤到尘埃里的鱼。知道，就是当你进集装箱，我们相遇那一刹那，我觉得就是缘分。然后你也给了我这首歌很多的肯定，这已经够了。就是他给我的感觉是在精灵世界里的一个花仙子的感觉，而你们俩是骑着扫把、戴着巫婆帽的女孩子。后来我觉得我跟你们更接近。我没想到这首歌会被姚贝娜唱出来就是那么有感情，然后她一张嘴，我整个人都懵了。我觉得这才是歌手。首先我能感受到，她真的是喜欢这首歌，但我觉得她今天穿的裙子就是很漂亮，也很适合花溪，也很适合鱼。我喜欢那种，很直接的、很简单的叙述到自己就是悲伤情绪这样的。然后我后来还是选择了《鱼》这首歌。我自己是非常满意这首歌的改编，我现在就特别想再去多听几遍。其实讲真话，昨天我排练的时候，我唱的感觉非常不好，因为一个是连续咳嗽。我非常的忐忑，我怕让大家失望。但今天直到第一句出来，自己听到自己的声音的时候，我觉得做的还是不错。姚贝娜这几天她的身体状况是她近期最差的一个阶段。我觉得她今天能完成演唱，我在旁边听着真的是一直在捏一把汗。我自己也蛮紧张。虽然我不敢说是在用生命演唱，我觉得也是在用自己的健康演唱了。对，大家要善待自己的支气管。所以希望接下来你的身体可以一切顺利。好的，谢谢。掌声感谢姚贝娜。当然，姚贝娜还有一份礼物要送给那个鱼的爸爸妈妈哈。哎呀！当我看到姐妹俩同时跑过来张开双臂的时候，我以为有一个至少可以抱我一下。来，站在这边加油！来，这是一个什么样的心意？大家看这个就知道我把这个送给他们的意义啊。今天我穿的跟他一样。没有开玩笑。迷人的蓝色的鱼，这是个斗鱼。其实我一开始是想买一对儿，但听说它是只能自己一个人，只能一个人只能一个人生存。所以我把这个送给他们。希望你可以天天看到他们。我说的是他，你可以天天看到他们。好。对，好，谢谢嫣然，谢谢卓然，也谢谢玄铃木，谢谢你们大家。我希望观众能够觉得，姚贝娜这次唱这首《鱼》有打动到他们，而不是注意力都放在技术上。结果他显然是选择了他比较熟悉的音乐表达的方式。我觉得可能在这样的唱法里面，他第一点游刃有余，第二点因为歌曲的旋律空间很大，它有很多变化可以表达出来。